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。我靠！哎呀妈耶！我这个娘，一辈子没这样整理过。哎，我靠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。啊！我靠！啊！整死人了！我靠，把整死人的哟！整死人的哟！要整死人的哟！我靠！我靠！我的个妈呀！靠！我的个妈呀！我的个娘！小心！哎呀，对不起老辈子啊！老辈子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啊！我没想到你也在直播间，对不起。哎，老辈子，我到底是和你亲吻，我到底是，躲都没躲脱。阿姨，不送你好的礼物嘛？我靠，我一辈子没这样整理过。好的，感谢老大。我靠，我的娘！妈耶！我的个娘哎！一辈子没这样整理过啊！送礼物都不敢接呀！不要给我哇哇叫！你冯彦国，你不要时不时给我踩两脚！华你，把你老辈子名字喊出来！我是你和她的闺蜜。你把我整滚呐！我那样喊我老辈子会重话的。你这样喊会有重话，你这样会把我整会呀，他会重话。他重话，叫你不要哇哇叫，是不是不听？你那个红颜哥，我现在心情非常不好。我再跟你说一遍，红颜哥，我现在心情非常不好。我靠！我的个妈耶！我的个娘哎！谁来了？全场起立，进行脑的侦查，全场鼓掌。本来我是无所谓嘛，你把我老辈子侮辱到嘛，你不可能老辈子玩的，我玩的老辈子一起玩噻。你这样玩，老辈子他不得搞嘛？你不可能我去玩到老辈子一起玩，老辈子不是把我骂死啊？